好，战地记的时间。右边那个墙角那里可能没关系，有人注意就好，不会有人产生。哎呀，我刚刚捡到了，要个加税。哇，这又酸又甜。可以啊。它没有肥料，应该不会。对啊。不一定。天然的熊猫。哎呀，天然的。那边尿尿就有。啊，尿尿也是可以吃啊。对啊，这个有肥。你都往右边跑，干。对啊，因为右边都是建筑物啊。你要应该注意右边啦，正面冲突比较几率比较低。他们都往右边走。对啊，那边有房子啊，要小心一点。那机枪在那边就没辙了。没有，你先待在这边啊。你一支机枪就会守住一条路。对啊，守住一半呢。快点出来吧。哎，好热哦！热死了！啊 ？PPP 啊 ，BFC 的。PPP。哎呀。K18。对啊。你都用好了。我就把它修一修啊，因为GHK 还要等呢。哦。那这好吧，先拿出来用啊。啊。我开了，先要烧一点。如哥，如果你有洗底，讲一下。如哥，如果你那边有遇到敌人，跟我们讲一下。左线没有动静 ，over。你安尼收危险嘛？你安尼收危险嘛？有我。哎呀。小心啊！侧边。这边好像有自己人。可是他声音不像别人。我 GPP 现在需要拍。嘿。你也叠个椅子给他坐啊。怕点外弹夹回收弹。按这边起来啊，你吼。哎呀。我弹夹回收弹。干怕点外弹夹就破，要惊死人安尼。回收弹，如果听啪声。我冲啊！啊，我也唔知咱冲袂，啊不。哎，有人哦！不会啊。从那个建筑那边打来的。就说吧。哎。啊，没通哦。啊？家己人买啊？哎，家己人啦。靠腰啊！啊，不是有无线电？谁呀？你也在利用嘞？哪位啊 ？What the fuck！ 我都说左线没有人了。
我想到中间呢。对啊。这栋有人，这栋有自己人。啊，无，底下就无聊。没有。对对对。叫浩云把人抽回来这个位置。浩云把人撤回来 ，over。不要从这边，他们现在大部分都到那边去。哎，我们从这一间我们的人沿着建筑物往前，往前慢慢包过去。好，他们现在都已经到。只是我不晓得这一间要怎么进去，有人进去了，可是我不知道怎么进去。他们现在人全部通通都压到那边了，所以我们待会从这边的建筑物慢慢往那边推，撤过去了。对，从侧线包。我先叫浩云他们回来。浩云有没有收到 ？over。阿凯一个人，不知道从这边，不知道他在哪里。那应该是阿凯吧？刚朝我们开阿凯。没有啊，阿凯不会往回开了。浩云他们呢？浩云跟阿手他们。没有回应。张兄呢？张兄在那边。张兄跟谁？张兄跟那个阿手，哎 ，Michael， 还有那个达达。注意右侧，他们已经有人拉到右侧去，不要那么。你说我们沿着这一栋建筑物？对啊，你们现在进来一点，不要透光，因为他们人大部分都到那边。OK。好，你过来了。那个卢哥，那个张兄已经过来了。有的收不到。收不到。是哦。我听得到。你听得到？我选一下。阿凯在那边呐。对啊。好像朝我们开的啊。他说他们都在那边。正面红砖那边有人啊。正面红砖。对，有人打我们这边。好。找一下。那边好像有一个入口。应该是斜侧面，对不对？右偏高。哦，不懂来一头。有一扇门。嗯？靠门。树里面。
来来来，在那一棵树，他现在趴下去了。他拿的是一支像白色的枪，所以很好认。你从那个冷气口，好，爬起来，爬起来，在树的边缘，带着一个什么？哎。好，停！还有一只哦，还有一只 GBB。哎，朝这里看，哎，自己。看看他起来了。没有，我看不到。你要朝我这边看。哎呦，在树上，在树边。沿着左边还是正前方？在我们正前方。那棵大树有没有？左边，你刚刚打那个左边不是有一棵树干？他现在应该蹲下去。我操妈！跳弹，吓死我了！啊，张兄，你的跳弹太恐怖了。给他打！你看得到吗？我看到了，在那一棵树的左下方。哎的地啊！保留一点弹药。哦，这重点阵亡制的。你别礼拜吧。又来一只。哦。看看阵亡了吗？灯还没起来。还没起来。那边应该有2只到3只。这两个。啊，现在有2只、3只。左边无人哦。拢无啊，我看这是有无？搁伫个。Show me motherfucker！ 哦，打到我的耳罩。准哦！哦，干！
还会嗖。哎，上课啊，你从那个窗户那边往那边看啊。那个跟你跟他换一下位置，在这里。没有，我说那个窗户。哦。那边好多蚊子。是哦。你要几只？现在怕只是够打这一只而已。他好像也在那个刚刚那个什么树下，哎不是。他在居里啊？啊，看到了。在居里对，在打我。在那一棵树更左边大概3米左右。这个地方已经打不到。对。给他打，浪费下子弹。啊？好。那一棵树再往左看，大概3米，然后拉高地平面1米。哦，看到了，我看到它冒自动。乱枪。无法度啊，妈的 VFC 来。来，全自动哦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我怎么拿到你的枪都是蚊子啊？奇怪。又要朝我开了啊！阵亡者。What the fuck？ 好看。插下去。啊，这里面还有敌人。他应该换位置。如哥，你是摸哪一栋建筑物 ？Over。不见了，他换位置。正前方要摸过去。这一栋嘛？正前方。这一间吗？哦。干嘛？糟糕！哦，又来了。软的。他从我这位置看得到。他现在他的头，我看得到他的头。打到吗？Michael 被左边的人打到了。科比 go。没子弹。是哦，这么 lucky。你说哪一栋？那你过去死。
啊？过去可是死。可是像他们里面有人啊，我们如果贸然前进，我们也会被他们包围。这边的，往后面走。好，要不然你过去看看，我先看这里。这边有人吗？热哦。哎呀，这边有什么？没有。看，前面有一间建筑物哦。哦哦，红哥，来，高了啦，不动了啦。嗯。有死了。我们从这个窗户过去，要不要？你有办法动吗？有啊。就是说过去不知道会不会送死。那边有一个，我们自己的。哦，对，下去了。要下去了。受不了。如歌。如歌往前去，我们走这边。
有一只，可是它爬下来，只有降落出来，看不到。所以，对，我们还在走过去。刚刚有一个人走过去了，是谁？不知道，我还以为是你。我刚也是在这边啊。那表示我们有一个人就往前退了。往前退了。对，有一个。对。张兄，所以啊，张兄他受不了了，他回去了。哎，他太热了，他受不了了。所以我们要从后面。结束了。